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科学杂刊。在1996年2月25日，哥伦比亚号位于地球表面200英里处，它正在执行美国宇航局历史上最非凡的实验之一，部署一颗附加在12英里长的电缆上的卫星。富兰克林·张·迪亚兹是美国宇航局历史上最多次发射的联合记录保持者，他是飞船上的任务专家。缆绳实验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电动力学实验，它本质上创造了一个宇宙大小的发电机，机组人员希望利用缆绳通过地球磁场来发电。当缆绳展开时，宇航员探测到电流，结果电缆突然断裂，现在它严重威胁到航天飞机和上面的机组人员的生命安全。他们不想让航天飞机和这条绳子缠在一起，所以必须离开那里。航天飞机机组人员避免了灾难，看着价值数百万美元的硬件漂浮在空中，他们所能做的就是继续拍摄。然而，摄像机捕捉到一群星星状的物体绕着巨大的绳索飞行，就像在它周围游动。照片分析人士马克·安东尼奥对这些镜头很着迷，这些物体似乎漂浮在绳索后面，它们轮廓鲜明，看起来像是某种智能构造的车辆。这些物体的外观尺寸和它们的数量一样惊人，缆绳有差不多12英里长，而这些物体看起来也差不多有几英里宽。但安东尼奥认为录像并不是看起来的那样，他做了一个实验来证明了他的想法。他模拟了镜头中看到的绳索，然后把绳子放在远离摄像机的地方，并且把一些小颗粒挂在上面，然后开始拍摄。结果发现颗粒变得非常明亮，而且它们也失去了焦点。当它们失去焦点时，看起来便会很大。所以安东尼奥觉得，这表明引起巨大骚动的事件不过是视频效果导致的幻觉。您是怎么认为的呢？请记得点赞和分享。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了。